上个礼拜的话呢，是第七次上课了哈，所以我们，上个礼拜的重点呢，基本上你大概回顾一下啊。如果你确定你这个都会的话，那表示你有跟上。但是如果你有一些地方不太熟哦，我是建议呢，回去可以再复习，最好是可以把那个空白的练习档打开，重新做过一遍。那包含就是说呢，我们做了那个。一个范例哦，就01，就是数学函数的那个单元里面的，那它要计算什么呢？计算那个苗栗哦，就是它有很多地址，它有很多名称啦 ，OK 哈、哦。那如果我要挑出，可能 A 栏是那个名称，哦，里面假设有苗栗或者是宜兰的话，那把它 B 栏的人数做加总，哦，有点像是筛选，有没有？那筛选的话，当然筛选它只能筛某些条件啊。你如果要把资料做加总，里面你要另外再做了哦。但是如果假设我想要透过 Excel 的公式来完成的话，那应该用哪一个函数哦？那上前几个礼拜我特别强调，如果你要加总，好、啊、加总这个动作的话呢，那就是 SUMIF。如果你要算几个的话，然后那就 COUNTIF 哈。那后面的话呢，再把它转换成 VBA。OK， 也就是。如果简单的动作啊，以那个这个范例来看啊，其实用公式是可以的哦。啊，当然我们如果将来，这个部分是需要再复杂一些些的应用的话，那其实还是需要把它转成 VBA。那我们好像就没有转成那个function哈，就转成 sub 啦，因为 sub 好像我看起来用起来比较直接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是另外一个范例哦，就是统计那个乐透彩的中奖几率。好，那当然我们也做了几件事情，包含就是说呢，用 COUNTIF 有没有？COUNTIF 函数加 COUNT 函数哦，去统计那个什么乐透彩的那个中奖的几率。好，啊、最后有格式化了，格式化我讲过可以用自定格式啊，有没有？本来它没有那个，一万元一万次当成是分母有没有？那当然，如果你做不出格式的话，很麻烦，因为就我希望这样子，那没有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可以自定一下啊、哦。那另外的话，最后其实啊，就是透过 ChatGPT 帮你撰写 VBA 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撰写什么？比如说我希望哦，如果那个几率排名在前七名的哈，帮我把号码挑出来，就这个需求。因为常常你会遇到那个状况，就是我希望帮我把那个我希望挑出来的那个资料哦，把它做个底色变化好了，或者做一些其他格式变化。但是以往可能就是透过人工，你看到什么，然后填一个颜色，看到什么填。但如果资料量庞大的时候，哇，那大家一定不可能用人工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那你不会写 VBA 没关系啦，这个时候你可以请 ChatGPT 帮你写。好，那写的方式的话，上礼拜有讲到，如果你这个已经忘了差不多，你可以再回头看一下哈，或者在我们云端白板上面其实也有。啊，最后其实就是把前七名刚才列出来哦，所以最后把那个小于等于七的资料有没有再复制到 F 栏，因为后来我们再增加一个 F 栏，好，栏位名称就叫前七名，然后把前七名的号码哦，通通帮我列出来，有点像是就告诉我那七个号码就 OK 了哈。那当然最后我是有给各位一个回去做个练习啦，就是你如果要按照顺序，比如第一名排第一个，第二名排第二个的话。那要怎么做、哦、你可以其实可以问一下 ChatGPT、哦、请他帮忙一下、哦、OK， 那影片就在下方。回去的话，其实我是建议啦，就是你把一些我刚刚讲的，如果刚刚提到你假设不太清楚的话、哦、就回头再把它看一下。OK、哦、看哪一个部分比较不清楚了、哦、那今天的话呢，一样、哦、我们要继续再来看一下那个其他的范例、哦、那今天的话延伸好了，就是说，因为上个礼拜有提到。那个什么乐透彩的中奖几率哈、哦，那我有讲到说，乐透彩后来改成叫大乐透，哦，那它的规则其实都一样，差别是说乐透彩哈、哦，好像是1到42号，大乐透变成是1到49号，多了7个号码，好、哦、啊，一样是6个号码加一个特别号，那如果我希望做一件事情哦，就是呢，帮我把历史资料下载到 Excel， 历史资料哦。那这个就麻烦了哇！那个历史是要多少？我查了一下，好像从那个2004年1月1号开始，一直到现在，好像一个礼拜开两期还是开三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没有买过，好像有过年有家里好像要买 ，OK， 那好，所以呢，
这个要怎么样把资料抓下来？哦，这个我想请各位，可以看看哦。那刚刚我特别强调就是说，那个目前 AI 的发展现在发展很快嘛，像那个 ChatGPT 现在已经是 GPT 的版本最新的其实是4.0了哦。那4.0其实比4的 Plus 还要更厉害，速度更快。好，不过呢，如果你要免费用的话，我查了一下，真的上面他没讲说免费使用几次，但是他有一个次，他之前有同学说12次、20次，反正他应该是算他的执行的这个应该是 token 啊，就是你执行问的问题，还有你反馈回来的总数量，哦，他其实没讲清楚，啊，不过速度上是快很多，而且它4.0出来之后，可能后面的版本，我想应该慢慢又会有4.5，会不会又5.0了？那其他家的话呢？哈，当然不甘示弱。Google 有没有？它也不是吃素的啊。像那个什么 Gemini 有没有？1.0就1.5又变更快，2.0马上出来了。好，另外还有一家什么 Cloud 啊，那个 Claude 哦，Claude，那你会发现说哈，这背后都有金主，而且都很赚钱。像那个 OpenAI 背后是微软，有没有？微软，然后那个 Apple 也加进来了，有没有？最近新闻有报嘛？哈。然后那个Google 的话，当然是那个 Gemini。那刚刚讲的那个 Claude 哈，三那个是亚马逊。所以你会发现哦，那你我其实你会发现啊，全美市值最高的那家公司哦，为什么它赚钱？有没有市值最高的第一名就苹果？有没有？所以如果你假设没有跟上哦，你苹果直接掉到第三呢，被辉达给追上，有没有？所以这三家其实是会在。彼此在竞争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有没有关系？有诶，刚刚不是提到了没有？这个微软有没有关系？微软本来在比较后面，为什么它可以往上？因为它除了有 OpenAI 之外，其实它自己有 Copilot 啦，有没有？它自己也在 AI 上面做了很多事情，甚至它的 Office 后面的新的版本哦，以后干脆你不用 ChatGPT 了，它直接就在它的那个什么 Excel 里面呢，就内建了。你就直接把问题丢给他，他直接告诉你怎么做，甚至他直接帮你做了。OK，所以以后你要买 Office 的话，那当然买最新的啦。不过那个我不知道他以后的付费方式是怎么样，也等于以后我们现在做的事情哦，以后不需要到外面去了，他直接就内建在 Excel 里面了。哇，那太神奇了！以后真的只要会跟那个ChatGPT 沟通的话。哦，不过他可能会改个名称，我记得他换一个名称叫什么，叫换你一个名称就对了哦。OK，那其他像什么辉达有没有这个做 AI 晶片的哈？然后其他这个是 Google 有没有 Google？然后亚马逊我刚刚提到，那现在好像只有那个脸书哈，没有真的有一个比较成型的那个 AI 模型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动作那么慢。不过啊，如果他太慢的话哦。可能它的市值应该会一直往下掉，我因为它没跟上嘛。所以你可以发现哦，那当然除了说这些大公司之外啦，其实其他公司也会，当然会希望能够分一杯羹嘛。所以这个的话，我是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趋势的哈。那今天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继续来看，那这个我想说呢，我们就做一题哦，延伸那个乐透彩的中奖几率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我在云端白板的第四个单元里面哦。就有一个叫大乐透历史资料下载的一个延伸题，啊，这个的话就没有范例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我查了一下那个大乐透历史资料啊，有没有？我 Google 了查一下，它好像有一个乐透云的一个网站，它给的还蛮完整的，它给的就是，那它列表的话是列这样的，就是一个网站嘛，这个就是它的网址，哇，还有广告，OK 哈，这广告实在太多了，这什么？这个啊不管，OK，所以跳过来之后了哈，然后我们要的资料就在这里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它的规则是这样：日期、中奖号码、特别号、备注，四个栏位对不对哈？然后日期的话应该是由新的，就是7月30，那不就是就这礼拜的嘛哈，OK，所以今天应该也会开奖吧？好像礼拜二、礼拜五、礼拜二、礼拜五，OK 哈，然后开六个号码加一个特别号。有没有啊？再来就是这个嘛，啊，不过呢，它的规则哈，这个网页的规则是这样：如果它要把全部的历史资料全部都放进来的话，那可能会放不下。所以你会发现它这边有页数，有没有？第一页就现在这个，第二一直到75页。
所以如果你点下一个日期嘛，在4月19以前的话，那应该就四月应该是16吧？OK，有没有？所以你必须要点第二个 page，它才会有第二个 page。那第三个 page 的话呢，变一样要点第三个，但有个麻烦的地方，就是说呢，如果我点，那我要怎么样可以把这些资料全部通通下载下来？哦，哇，那真的是一个。以前的话是一个很麻烦的事的，那你说老师，那我不会写程式，我以前不会写程式怎么办？我想你们应该就会这样做吧，应该不会的话应该怎么样？就是这个把它选起来有没有？然后怎么样呢？Ctrl C Ctrl V 嘛，对啊，Ctrl C Ctrl V Ctrl C，有75页的话，那变成你就要75次了，有没有？那如果你有更新的话，那你再来一次，那实在太累了。所以如果假设哦。我们希望能够把这些资料，让它可以自动，下载到 Excel 的那个工作表里面的话，哇，那应该怎么做？如果可以的话，那很方便嘛。以后所有你要的资料都在上面，你就只要一个程式执行就 OK 了。所以呢，关于这个动作啦，我有试着请那个 ChatGPT 帮忙完成一下。OK，那你们也先试试看好了，先大概看一下这个规则一下。那基本上呢，我就先请那个什么 ChatGPT 帮忙，有没有？那问他一个啊，当然第一个啦，我们会需要给他一个网址。那这个网址跟各位讲一下这个网址你们再观察一下，有没有发现我点进来的话它的网址长这个就是它的前面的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它的 HTTP，就是它的网站的，算是它的位置那后面的话其实就是。他要去抓取资料的程式的，OK，那你会发现点选一的时候哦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有没有发现哦？点选一之后哦，其实前面基本上没动，这些没动的哦，会动的话有没有发现？问号后面不是有一个什么 index page 等于一吗？然后 end 有没有？order by 等于 new，那如果假设你要第二页的话呢？你们不发现第二页，那其实它这个网址有改变的地方在哪里？慢慢发现，点二之后，有没有发现？其他基本上都没动，只有这个地方有改变。所以那你说我要第三页怎么做？很简单嘛，直接把这边改三不就好了？那不就第三页了？所以我大概抓得到一个规则就是说它这边其实是透过 UIL，这个叫 UIL 传递它的参数，那总共75页。好，这个大概先知道一下啊。待会我跟各位讲一下，我们的有一个目标，不过这个难度还蛮，这个难度蛮高的那其实现在所做的事情就是所谓的网络爬虫。OK，爬虫很重要，因为你要爬网络资料的话，以前的 Ctrl C 应该太慢了吧那用爬虫的话呢，瞬间就下载，可能不到1秒钟，资料全部都已经到 Excel 了。我们有个目标是做这件事，OK，好，那请各位先了解一下，待会再来看怎么做，OK，好。